我开了。我开了。我要吃我的晚餐。我现在听说外面的那个我的末路狂花摄影比赛。娃娃杯。娃娃杯。妹妹杯的洋娃娃，好搞笑。我们在拍照。到底谁可以拿到我送的机票呢？谢谢长荣航空，我要去看看。他们在自拍。可是门有要按那个吗？不用。你刚刚在从这个，从这个。你怎么这么早上班？还没到上班时间。哇塞！你要拍张高高拍的照片，刚刚是山景照。我要看，我要看。不要，不给你看。我要看啦！哎，手机在这里。还想去日本玩吗？没有啊，很想跟你拍照。哈哈哈哈哈！想跟我拍照而已。他看起来超冷静的。真的吗？他们三个看起来很冷静。我就为了冷静。这是传说中的小姐姐吗？对，嗨，小姐姐好。跟我们上电视了吗？还要紧张？你紧张，我要遮住我。这是他。你们都已经曝光了，来不及了。是直播啊。是啊。这个是直播。是啊。还带那个。哎，介绍一下他们来拍的那个给西啊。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重点是这个人台现在肌肉都出来了。他裸体了。是他的山顶洞人主题。怎么着？你们一个一个介绍啊！介绍一下自己的那个。你们那个要来抢机票的那个造型，就是一只长得像山顶洞人的猫。我只是道具，我是道具。然后拿着渔网想要捞南瓜，45块。我刚刚去买的，45块。哦，对，就这样。那你们刚刚去摆什么 pose？ 现在来那个。我们刚刚是先随意拍。好好，那你们本来想要的 pose 是什么？快点，那你重新示范一下，快点，合体。快给你一笔带起来，你最有。快点啦！这个直播是很珍贵的，快点，动作快哦。而且你们是刚下课还是下班？还是下班？下班。所以你们来已经就是想来很久了吗？对。然后就相约一起来。对，没有错。那万一你们得到机票，你们会？你们谁要去啊？三个，他们两个没有想，他就给我。好好。原来你这个比赛还是一种友情的展现，是你们两个想要追？没有，误会了，还是已经在一起了？没有。好，来，快点。所以我要你们本来的是什么啊？这样子好了啦，你怎么没进去？你要去日本不是吗？我刚刚已经拍了。没有，你们本来的 pose 是什么？你们要原情让我看吗？哦，好，这样子。一二三，好正哦，哦耶！好，跟你们合拍了，好可怜啊，为什么要当一颗南瓜啊？而且他看起来武功高强。他其实很喜欢这套猫装。之后可以就是拍卖送观众吗？没有，他还要去工作，这个猫过几天还要去工作。对，这个猫要去工作之后，演唱会肯定用得到。非常适合他。好啦，突击完毕，你们继续慢慢拍喽。谢谢。祝你们中大奖。先预祝你们中大奖。好，要那个末路狂花演唱会的门票有买好了，已经买好了两张，已经买好了，买好了。所以你有优先购票，已经购到。我是铁粉。铁粉跟姚妮一样啦。我是铜粉。你是什么粉？铜粉。哦，这是第二名的。他说他是两奶粉吧？好吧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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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可以跟拍张照。好，可以。刚不是拍了吗？刚刚没有在礼貌吗？哦，对哦。好，可以，我们来拍。那谁要帮你拍？你们是要合照吗？拍啊。哦，好好好。
还是要帮你们拍吗？哦，好。手上拿什么？茶叶蛋蛋壳很香，有屁味吧？耶、yeah! ！好啦，谢谢。拜拜，大家多担忙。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在最后提醒大家一次，《末路狂花》高雄巨蛋的演唱会3月11号，明天16号就会正式开卖。祝你们抢票成功！一定要买，要买，一定要买，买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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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买